从现在开始，我要重新考虑我和你的关系。 老公，他们谈恋爱。老公，他们谈恋爱。老公最疼我，饿死我了！知道你最爱吃生蚝。嗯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嗯。知道你爱吃。 光，你别光顾，给我弄，你也吃一个。这一锅都是给你准备的，全归你啊。你看这个。啊。嗯。哎，我快点了。我也给你开一个。你给我开那个大的，我想吃大的。好，给你开个最大的。啊！老公，你看，你看这是什么？ 经典原钻，两颗，喜欢吗？喜欢，我太喜欢了。这就算给我的小贝贝官方印证了啊！关震雷的老婆，生人勿近。 是不是？嗯。谢谢老公，我好喜欢啊！哎，不对啊，你哪来的钱买戒指？还是两克拉的？这你就别管了呗，给我媳妇买钻戒的钱我还是有的啊！你少给我打马虎眼，说实话。 钱哪来的？嗯，吃生蚝啊，吃生蚝，这个好吃。不吃，说实话。哎呀，我爸给的呗。你爸给的？你爸这才刚做完手术，那家里花了不少钱呢，怎么会给你买这么大钻戒呢？人老都自己有金库呗。哎呀，你就别管了，反正老公有办法，别人媳妇有的，我媳妇也得有啊。来。 为了这个特殊的时刻，咱们必须喝一杯。来，庆祝一下。喝什么喝？开车不许喝酒啊！哎，贝贝，贝贝，贝贝，你干嘛呀，贝贝？ 干什么呀，贝贝？你怎么说变就变了呀，贝贝？贝贝，你车呢？干嘛呀？生蚝我也没吃完呢，赶紧给我停老贵。别跟我说这些没用的，问你，你车呢？车我……我没开车，我打车来的。你有车不开，你打车？啊？骗鬼呢你！说实话。 说实话，哎呀，卖了，卖了！你把你姐的车卖了，你怎么跟家人交代？你卖给谁了？赶紧把钱退吧，车换过来。退不了了，就戴你手上了。你，我……哎呀，好了，贝贝，你不生气，乖乖乖，不生气，不生气啊！咱别在大街上吵啊！你老公跟你慢慢解释。 这钱他不是没有了，他只是换一个方式存在，对不对？车换钻戒，咱也不亏啊。关震雷，你别跟我胡说八道，我不想跟你说话，我现在回家了。哎，别别别！哎，关雨晴那是说的好听，装模作样说支持我开网约车，其实就是变着法儿想整我，你知道吗？爸早就让他掏买钻戒的钱了，是他一直推三阻四的找借口，现在我把车卖了，他也不能把我怎么着。
放心，老婆，出了任何事儿，老公扛着，绝对不会让你受任何委屈。说了两克拉，少一分一毫都不行。关振雷，真是我太傻了。我傻乎乎的相信，你总有一天会懂事儿，会像一个男人一样承担起一切责任。你太让我失望。哎哎，你别摘戒指！哎哎哎，你别摘，这别摘戒指！你别碰我！从现在开始，我要重新考虑我和你的关系。你回家了，别跟着我。哎哎，哎，帅哥，没买单呢，你等我一会儿。好了啊，拜拜。妹妹。